在秋天养肺啊，我们注重2件事情，是一个就是补气，那因为秋天比较干燥，所以我们补润燥。如果比较这个人他的干燥成分比较严重的比如说这个干咳没有痰啊，嘴巴常常很干，舌头很红啊，然后口干舌燥这样。那这个的话，我们就会补阴，所以我们就会用一个很常见的方叫做沙参麦冬汤，这样子。所以这些方有哪些药材组成？就是沙参，然后这个是麦门冬，然后还有扁豆，那桑叶，然后还有玉竹，天花粉跟甘草。那这些药呢，都有它不同的效果，像是这个沙参沙参的话就是很常用的药，它可以补气又补阴嘛，那麦门冬呢，一般也是补肺阴、胃阴的，就是说让功能也会变好。那扁豆呢，它可以健脾，就是说让这个消化道的功能好。那桑叶呢，在这个时间点呢，有时候比如说天气比较冷，一冷的时候，肺部功能可能就稍微有点不好，所以这时候我们就会用一些桑叶，让它肺部功能可以顺畅。桑叶有这个作用。对，桑叶有这个作用，而且要跟其他的药物搭配，它是有这个效果的。那玉竹呢，也是一个养阴很好的药物。天花粉呢，也是一样，就是肺跟胃的阴都有兼顾到。那甘草就是有稍微补气的效果，让全身的元气都可以比较好一些。除了沙参麦冬汤呢，医生还要介绍另外一道方剂。这个方叫做玉屏风散，那因为我们有加味，就加了2个药物，所以它叫做加味玉屏风散。那它的组成呢，就是在这里。玉屏风散只有3个啦，就是黄芪啊、白术跟防风。那这3个药呢，在我们传统上认为说是可以增强抵抗力，元气比较虚弱的人啊，比较容易感冒的人，那因为早上起来这个鼻子就流鼻水，或者说一点天气变冷就开始不舒服的人可以用。表示说这身体比较虚弱嘛，那另外就是说我们会加枸杞，枸杞是补阴的，就是秋天的时候我们刚才一直在讲补气，然后也要兼补阴这样子润燥。那另外就是说金银花，金银花就是有点抗病毒的作用，也就是说身体比较虚弱，加上说有一点点这个干燥的成分在，比如说没有痰，或者说这个痰很难咳的情况下，我们会加一些可以抗病毒的药，让它达到说这个补气然后补阴，加上说又不会遭受到一些病毒感染这样子。一般呢，我们除了吃方剂之外，很多人在民间啦，就是会有流传说，我们是不是要去用个灸啊，去热灸一下？就是说，这个灸在这个秋天的顾好身体，它扮演什么样的作用呢？灸啊，就是一般我们讲的艾灸嘛，用艾草灸，像这个就是艾草。那这个叫做熏灸器，就是说我们会把这个艾条呢放在这里头，大概隔一个距离，像刚才讲的合谷穴，或是刚才讲的曲池穴，这些可以大概灸，不要灸太久，大概1到3分钟。我以为是它直接放的，直接放的会烫伤。所以要隔距离。对，要隔距离，因为我们用的它不是它真的热度，我们用它是有点远红外线，还有它本身这个艾条，它本身有一些燃烧之后的疗效，用这个来治疗，不是真的把它贴上去。对，所以要隔一点距离这样子。对，那这是我们平常可以用，但是我会建议说，一般民众在家里啊，如果不知道的话要注意，因为光这个艾条本身就有很多种，那有些艾条比较不好的，品质比较差，你烧出来那个烟可能是有毒的，所以我们不太建议使用这样。所以一般这个在家里面，除非可以民众很了解这个要不然我们会建议说这个在家里不用用，一般用食材稍微补一些。那如果真的需要那么的虚寒，或是这么元气那么虚弱需要补的话，那我们再到医疗院所或者到诊所可以咨询医师再去使用这样子。理解。